一场冬季风暴即将在周末席卷美国东北部地区，预计有2500万人处于冬季风暴警报之下。来看记者报道。本周末，冬季风暴余烬即将为美国东北部和大西洋中部带来恶劣的风雪天气，而在纽约市这里可能会带来近700天的第一场降雪。根据天气预报，从周5到周6，风暴余烬将持续穿过东南部，进入大西洋中部，沿途带来大雨和降雪，预计约有2500万人处于冬季风暴警报之下。阿巴拉契亚山脉部分地区、东北部内陆地区和新英格兰地区预计风暴最为严重。从华盛顿特区到纽约地区可能会出现雨夹雪或大雨。纽约州政府已经准备应急物资，以应对即将到来的风暴，包括超过2000辆大中型铲雪车、4300多名监察员以及12万吨雪盐。